在这里的话呢，我们也带着众多喜欢您的朋友们的问题而来了。最近呢频繁地露出在了我们的电影节当中，也让很多喜欢你的朋友可以近距离的接触。最近有没有想要去涉猎影视方面的计划，也可以跟我们所有的媒体和观众们来分享一下，有请您。现在电影希望能够更有机会，同时也邀约更多的平台跟电影能够邀请我来说，然后我很乐意跟大家一起分享那么接下来这个问题啊比较专业，就是电子竞技呢作为新兴的体育产业，您对未来的电竞的发展有什么样的期待和展望呢？其实电子竞技现在在国内发展得非常的好，而且呢电子竞技也纳入了奥运会，是一个正式的项目。我也觉得现在电子竞技能够带来我们中国队去争冠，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，希望他们能够在很多比赛当中为国争光，展现自己的风采。谢谢，谢谢方春来，请步入到我们的主会场，欢迎。下面即将走，今天下午作为我们的明星嘉宾啊，来参与到了明星赛，和那么多的游戏高手同台竞技，有什么样的感受？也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此刻的心情。言百变且真诚，无论哪一面的他都足够耀眼。在打戏里是行云流水，在舞台上是抗音高唱，承载着爱与期待去迎接每一次的出发，让我们欢迎歌手玉言。